好，同学们，现在给你的是 assess number， OK， assess number 这一课 number basis 啊， OK， 最后一个部分的答案，这是第二十面的答案。通常呢，我会喜欢用这一个加多啊啦， OK， 那如果你不喜欢用 table， it's OK 啦，你就自己算出来。要记得，我们每一次要算去原本的价钱的时候，我们一定要把它换去 assess below。才可以换去我们要换去的 assess， OK， 所以你看它的东西是一直在重复的。如果你的答案都对，非常好啊， OK， 这一课如果能够掌握的好，基本上分数就在你手上了， OK， OK， 这是 full， 就是我们讲答案啊，完整的答案。OK， 这个啊，如果你将来参加大学里面的任何的 CAM 哦，你就会用到这一个东西，是玩的啦。OK， 它是密码，它要你找出密码，然后去开锁还是什么之类的，就透过 assess number 或者是我们讲 number basis 哦。二十面的答案完整，然后现在来到二十一面。二十一面我叫你们算出原本的分数嘛，对不对？这是它原本的分数。OK， 然后呢，算出它原本的分数过后，我们要知道它的平均数到有没有到达几巴仙呢？有没有到达？他说，如果到达可求么浪岸啊，格巴德布加亚门勒贝伊125阿萨斯拉半到底是原本的分数是几分？我必须要找出来喽。答案是85。OK， 85分以上，如果它的 average 或者我们讲平均数，那他就可以有这个 memory anugerah kecemerlangan， OK， excellence award to the student， OK， 所以最后算出来的答案是 75.6， 低达老亚 mendapat anugerah tersebut kerana purata makannya kurang daripada 85分， OK， Joanne is not as eligible to receive the award because the average mark is less than 85， OK， 如果你是英文的。OK， 好，这一边完了啊，然后下面的 ABC 的这一边不多说，这一边应该是比较容易的，特别是加法减法的时候。 OK， 这种题目不可以错啊，同学们，这种题目错会非常严重，就表示说这一课基本上你学到什么你也不知道。 OK， 所以你看这一个呢，这一课如果我们学会了，它就会成为我们整个数学里面的送分题。 OK，这是答案，请你批改一下。如果在批改的过程当中，我的答案跟你的答案不一样，而你又很坚持你的答案，你可以稍微让老师知道。OK， 然后来到了，OK， 这是23面的啊。好，最后一面，这一课就完整的结束。这种应用题一定会出现在考试的，特别是我们讲的 paper 2啊， OK， 你看到吗？这个 pin number 又来了， pin card 又来了， OK， 一定要把它换去 assess below， 我们才可以知道最后它的 number， 它的密码是什么， OK。好，这一课完整结束，我们会进入下一课。